们背后多少战友默默的帮助了战友救命啊！战友们要记住，救一条命比你一辈子积多大德都管用啊！救一条命，你像九指妖害了那么多战友被喝茶、被抓，像陆大脑袋、食药盐，他一定不会得好死的，会得报应的。但你救一条命啊，那是多重要！再一个要感谢咱们背后的很多战友，在国内的战友，在这一次司法大战当中，文贵真的是用什么话都无法形容你们的付出。这几年来，让我们掌握大量的共产党通过美欧的律师事务所控制西方的法官、检察官、司法部门、监管部门，像 IC 部门这种巨大的腐败、法律超前战，你们做的贡献真的会拯救人类，因为整个人类的基础就是法律、宗教和法律。那么这些法律被共产党控制实在太危险了，而且受害者肯定就会跟你我有关。七哥是最严重的被害者，包括提供吴征、杰克马、孙立军、孟建柱、王岐山、曾庆红、周亮、上海银行，还有范一飞，还有胡舒立这帮孙子要领导整个中国，就这帮垃圾能领导中国，对我们更大的耻辱。所以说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的付出和贡献，新中国联邦永远不会忘记。不但七哥有个账本，新中国联邦也有一个非常详细的账本，你们都不会被忘记。无论这个世界发生到黑暗到什么时候，新中国联邦都会尝试以最好的办法帮助你们。而且无论是洗币的6000万洗币给这战友的安排，未来接下来盖特呀等着所有的上市都会有你们的福利，都会有你们的，这是基本的常识。如果七哥做不到，你们可以吐气我10000年而10万年，采取一切办法惩罚你七哥。凡是我在镜头说的，如果我做不到的，你们可以有一切权利惩罚我。大家要记住，我们这一生能有战友，能有互相之间是最大的财富。我们谁都不再孤独，我们谁都不再懦弱，我们有一个新中国联邦在背后，谁都不想碰我们，我们也不想惹任何人。谁惹了我们新中国联邦的任何人，我们一定给你万年不拉倒，不论走到天涯海角，我都把你放倒。这就是新中国联邦，谁惹了我们跟谁没完。